看下我们今天吃什么花？盘枝花，刚好路过路边有几大颗，我们捡的这个。不简单，吃的花人，搞得跟打长针。树太高了，根本就挨不着，只能接着落在地上了。虽然有点老，但是应该还能吃。红香，来，我认多了。啊，谢好。美丽的大红花。可以下来，可以下来。特别漂亮。盘枝花也叫木棉花，我们今天就要吃它了。这种小蝴蝶蝶要不要清着掉？清着掉之后呢，把它的花瓣也去掉，花瓣去掉，中间这根花蕊也要去掉。这个就是我们能食用的部分了。吃两个猪口。我把这个种子放的。看一下，那么多花，就结了这么一点点。其实它的花瓣也会拿来煲汤，但是我不太喜欢吃。我们今天就吃这个了。把它焯水5分钟，然后再漂水2个小时，就可以拿来炒腊肉了。找坨腊肉啊！看下那坨，哦，这坨不错，五花，这坨也不错。哦，香喷喷，一小坨就给了，不要放太多。这段时间，山上的野菜、野花大量上市，腊肉造孽了。现在看见小麦，估计有个锅贴，看过吧就行，可不能只吃了，走。是什么？芭蕉花。红烧肉罐头。你会翻过山，看到万丈青天，飞鸟正越过海。腊肉超香。想吃点腊肉。
拍枝花。准备出锅，加个水面。OK， 腊肉炒拍枝花出锅，看一下效果。开饭。八角花猪红烧肉锅头，拍枝花，腊肠，打了不头。今天随随便便吃点了嘎，多吃点中啊。拍枝花炒腊肉，它吃起来是脆脆爽爽的，没有什么日味，大家可以尝试一下。腊肠，我也要吃腊肠。你干嘛？盘抓好不好吃？好吃，相当脆爽，没有任何怪味，真的很好吃。大吃。今天带娃的一天，谢谢我，拜拜，拜拜。